model 三庭偏短，五眼呢偏宽，所以呢分区黄金点连接侧角点做对角分配，结构呢减反三角，修饰脸型，技术安排 C 技术，发片与地面平行，切口与地面垂直，注意张力，切口首位，带子中轴线，直至剪到转角线以外，到我们的侧角点。分配到侧角点的原因也是最大程度的保留脸基线周围的长度，起到更好的修饰遮盖脸型的目的。另外一侧用同样的方法进行修剪。今天呢，大家一定要看到结束，因为最后呢有花里胡哨的地方。那另外一侧用同样的方法进行修剪。三角形结构 C 技术，长度中庭偏上，三维空间安排。后侧呢也是用，今天会剪到三个三角形，这是第一个，所以我们另外一侧直至带到鼻尖，用同样的方法展示横向的切口，反三角。后区我们先定方形底线，头骨因为偏宽，继续剪 A 线的正三角，把梳子调整到宽指梳，因为发量比较偏厚，先 A 技术定方形底线。注意我们的手位湿度划分剪切啊，下压15度，这样呢更容易剪方形的底线。次分区一点放色，因为 model 发量比较偏多，所以呢我们剪的技术是反曲线，注意以不破坏底线为原则。在这个地方我所需要强调的呢是大家的长度安排计算，因为会贯穿到黄金点连接动感区，在这个地方令长勿短，注意角度逐渐提升一点，保留底线不被破坏。因为发量多，所以我们扫的变多，带至中轴线，这就跟剪 A 线的方式理念是一样。这是第二个三角形，持续还会剪到第三个三角形，养成湿发交叉检查是最好的老师。另外一侧用同样的方法修剪，湿发的时候注意长度、量感、形状、比例，动感区继续剪第三个倒三角。花里胡哨来了，一刀剪完结束。那干发的时候看一下三角形的形线、方形的底线，并且清楚地看到干发造型的三角形结构质感，真正地做到设计，根据顾客的头型头骨安排技术、形状、长度、比例。